现在天气开始变了，咳嗽的人也增加了。现在示范拍打中府临门穴，还有旁边气腹库房，这边属于胃经。如果有痰的时候，就必须加强这边胃经的拍打。当我们拍打的时候，很容易肺经、胃经这两个区块都会拍打到。待会我做示范。拍打时，我们右手拍，右掌拍。这边看到我比，这边中府临门，然后锁骨缺口下来，这边乳房的上面，这边是胃经，旁边是肺经。我们这样一拍，就全部拍到了。现在天气变了，咳嗽的人越来越多，我们就拍到这个胸腔区，用掌拍，虚掌、空掌，下去拍，拍个20-30下，自己感觉可以看，用右手拍左胸腔区，左手拍，右边。我们也可以半握拳，手要放软，手放软，这样子敲，这样子力道会比较强，再用左手敲右边。有痰的时候，就是加强胃经这边，然后还会有一种有痰咳不出来，会很难过，就是要加强胃经。锁骨这边，锁骨这叫缺本穴，缺本穴下来气腹库房，加强这里。平常咳嗽的话，我们主要就是拍中府临门这边，也有些人半夜会不断的咳，那敲打中府临门这边就是比较靠手臂这里，中府临门这边也可以咳嗽会舒缓，半夜睡到半夜有时候咳的时候，我们就敲手臂跟肩关节交界的地方，有痰的时候加强锁骨下面胸腔区块，在乳房的上面，这边属于胃经，锁骨上面这叫缺本穴，下来气腹库房，就加强，自然而然。